我想办法，我立刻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我想办法，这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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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来我来。啊啊啊！下来，站住。 先帮你，石总，没关系，我可以。离我远点儿。我鸟啊！你乖啊！你让石总把你抓下来，然后你就会，你就……闭嘴。嗯嗯 啊 <gasps>。 Diolch yn fawr iawn am wylio'r fideo. 我今天就要见到十一。我可不可以要一点十一的东西？村明啊村民村民，这个口琴。口琴是十一送我的。 好甜呀！哎呀，没想到这个鹅破坏力那么强。哎，我鸟，现在这鹅证物证俱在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大人，我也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做的。哈。你还太年轻了，我跟你说，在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叫做。 脱毛膏，将这个东西轻轻地在你的羽毛上滴上，你身上的羽毛就会一片一片的脱落，然后变成一只光秃秃的鸡。怎么样，怕了吧？是石么是石么指使我的，石、啊、么皇天不负苦心人，我终于找到了元凶。说，你有什么话要说的吗？怎么可能是我？我会干那么无聊的事吗？肯定是他自己越狱了。 不是你吧？我娘我娘！你知道这个口琴对我来说有多重要吗？这可是十一的口琴啊！切，脑残粉！这是十一珍贵的东西，那我们做人呢，还是做恶呢，都要怀着一颗感恩的心嘛。那你现在，十一知道。 你不许吃东西。